欢迎继续收听《斗破苍穹》第180回。经过了一番让人满头大汗的折腾，萧炎终于是在吞天蟒那幽怨的目光中，从他的獠牙下边刮了小半瓶淡青色的唾液出来。萧炎把唾液放在鼻子底下轻轻嗅了嗅，那股竟然略微有些淡淡香味的唾液，萧炎面色古怪的摇了摇头。他瞟了一眼床榻之上的吞天蟒，心中嘀咕道，这个小家伙难道也是个母的？轻轻把玩着手中的两个瓶子，萧炎沉吟了片刻，忽然手掌一招，从纳戒中把暗红色的鼎炉取了出来，然后放在桌面上。屈指轻弹，几缕青色的火焰飙射而出，顿时药鼎之内便是升腾起炙热的火焰。瞧得药鼎内翻腾的火焰，萧炎把手指轻摸着纳戒，又是从其中取出了几株通体火红，一看就知道蕴含着火系能量的植物，手掌一挥，把它们就丢到了药鼎里，然后控制着青色火焰，经过反复的提炼，将之化为了一团红色的粉末。待的红色粉末出现之后，萧炎用两根空心的针管分别吸取了一滴紫晶圆以及吞天蟒的唾液，然后将之投射到药鼎里。望着药鼎之内升腾的火焰，萧炎微微的一笑，食指灵活的跳动着，而那些青色的火焰也是随着其心念闪动间不断的增温与降温。虽然这种快速变化火焰温度极其考验炼药师的控火能力，不过经过了服用地火莲子之后，此时的萧炎明显已经具备了操纵这种繁琐步骤的功力了。药鼎之内青色火焰妖娆而动，半晌后炙热的温度逐渐退却，汹涌的火焰也是缓缓的消退，最后窜出通火口，化作一缕细小的火焰钻到了萧炎的手指尖里。虽然炼药时消耗了许多，不过能收回一点也是一点。望着那缕窜进体内的青色火焰，萧炎笑了笑，他屈指轻弹，一缕劲风把鼎炉的盖子击落下来，手指一招，三枚红色的丹药便是飞射而出，稳稳地落到萧炎的掌心里。把玩着手中的三枚丹药，萧炎的嘴角忍不住地浮现一抹笑意，这种丹丸根本不能被称之是丹药，因为它们根本不具备任何丹药的特性，这个东西只要谁吞到了肚子里，不仅没有丝毫好处，反而说可能会把自己搞得颇为的凄惨。手指粘着一枚红色的丹丸，萧炎将之含到嘴里，微微的嚼动着，感受着嘴中飞速化开的炙热能量，体内的斗气迅速汹涌而上，然后与那炙热的能量碰撞到一起。在碰撞的瞬间，萧炎嘴巴微张，一团炙热的紫色火焰猛地喷出来了，然后稳稳地落在了那被斗气包裹的手掌上，熊熊燃烧，颇具威力。嘴巴轻吐出一口炙热的气息，萧炎低头望着那升腾在手掌上的紫色的火焰，这次的紫火含量倒是达到了与青莲地心火相融的量了。当下萧炎轻松了一口气，一滴紫晶圆，一滴吞天蟒唾液，一些火属性的药材，这几样东西啊
能够取得这一般的效果已经颇让他满意了。这个东西就叫紫火丹吧。抛了抛手中两枚红色的丹药，萧炎咧嘴笑了笑。现在他非常想试试用紫火和青莲地心火相融所制造出来的佛怒火莲究竟有多大的威力呢？这似乎需要一个肉靶子呀。捧着紫火丹，萧炎脸庞上涌现出一抹笑意。他转过身，把喷火喷得累了的吞天蟒放到袍袖里，然后笑眯眯地行出这摇摇欲坠的房间，去寻找肉靶子来试验这山寨版的佛怒火莲威力能有几何。萧炎找谁呢？墨铁佣兵团的训练场，此时正是团内每天集训的时日，因此在训练场上众多团员簇拥其中，顶着炎日大汗淋漓的彼此较量着身手。在广场的一处阴凉处，萧鼎一行人正站于其上，目光偶尔扫过场内，微微点头。罗布先生，看来沙之佣兵团的兄弟和大家相处的都不错呀，这段时间真是有劳你了。望着场中因为这段时间的磨合隔阂明显消除了许多的两团佣兵，萧鼎转过头对着一旁的罗布边笑边说道：哎，这都是萧鼎团长的办法，我只不过是执行而已。罗布摇了摇头，眼角含着敬畏地瞟了一眼一旁的海波东。在一次偶然间，他可是见过这个老人出手的，因此他非常清楚这个看似不起眼的老人拥有何种庞大的能力，而能够将之邀请住在佣兵团中的萧炎则也更让罗布心中多出了几分忌惮。当下瞧得萧鼎发问，他赶忙吓得客气的回答。起点中文网版权所有，畅听网荣誉出品。萧鼎自然是知道后者心中的忌惮，当下与他笑着谈了几句，忽然便偏头望向一旁斜靠着树干满脸愁苦的海波东。海老先生，石墨城的药铺没有你所需要的药材吗？放心吧，我已经派人去附近的城市帮您搜索了，要是有消息应该很快就能回报的。还是你小子有心呐，萧炎那个家伙自从把这些药材告诉我以后，就缩在那个院里再也不出来喽。闻言海波东脸庞上这才露出些许笑意，对着萧鼎开心的笑道：哈哈，背后说人坏话貌似这不太好哦。淡淡的笑声忽然从众人的身后传来，这熟悉的声音让这几人赶忙回头，望着那笑吟吟走过来的萧炎。哦，你的伤好了吗？望着气势比以前显得更为精神的萧炎，海波东苍老的脸庞上闪过一抹诧异。好了。果然是个变态呀，那么重的伤不到一个月就完全康复了。瞧得萧炎点头，海波东顿时苦笑的摇摇头，同时心中也为萧炎的手段感到心惊。笑着摇摇头，萧炎与萧鼎几个人攀谈了一会儿，然后目光忽然瞟到一旁的罗布的身上，他微微一笑，笑容却让的后者略微有些发毛。萧炎团长。望着缓缓走过来的萧炎，罗布赶忙紧张打着招呼。罗布先生，在墨铁佣兵团还习惯吗？瞧着萧炎的笑容，罗布赶紧点头啊，
如今墨家大长老死亡的消息几乎已经传遍了整个加玛帝国的东部省份了。虽然别的人或许不清楚是何人下的手，可是罗布心中却是清楚的，这下手之人绝对便是面前这人畜无害的少年了。罗布先生，闲来无事能出来帮我实验一下东西吗？啊？萧炎笑着，旋即不等罗布点头，便是抬脚对着阴凉之外走去了。虽然如今实力变回到斗师的级别，不过萧炎清楚，对待罗布这种人，你的态度若是忽然跟他和善起来了，他恐怕才会在心中啊暗中起疑呢。说白了，这种人就是贱。听着萧炎的话，罗布一愣，旋即苦笑的点了点头，抬脚跟了上去。一旁的萧鼎、萧丽几人瞧到这怪异的举动，都不由得对视了一眼，然后也是好奇的跟了上去。缓缓的在训练场一角停了下来，萧炎对着忐忑不安的罗布微微笑了笑，哈哈哈，你待会儿尽全力防御吧，我想试试我改造的这个东西能有多少威力。啊！闻言，罗布嘴角一哆嗦，脸色略微有些泛紫起来了。原来这是让自己当活靶子呀！萧鼎几个人皆是墨铁佣兵团的高层，瞧得他们簇拥在这儿，顿时训练场上的其他团员也都围拢过来，好奇的望着其中的罗布与萧炎。当心点儿！对着脸色青紫色的罗布提醒了一声，萧炎手指一晃，一枚红色的丹药出现了，然后在众人的注视下丢到了嘴里，微微嚼动着。片刻后，嘴巴微张，一团炙热的紫色火焰喷了出来，稳稳地落在被斗气所隔离的手掌上。轻轻地抛着这团紫色的火焰，萧炎笑了笑，右手平坦而出，青色的火焰缓缓升腾着。望着这两团颜色皆是不同的火焰，别人不知道怎么回事，可是海波东微微愣了愣，旋即脸色一变，喃喃地说道：奶奶的，这个小子难道又想来那招？在海波东眼中泛起惊恐之时，场中的萧炎竟然真的开始缓缓地把双掌合了起来。瞧到萧炎这个举动，海波东的脸色终于完全变了，他脚掌猛地一跺，身形在众人的目瞪口呆的注视下闪电般的飙射天空，跳着脚尖声地喊道：萧炎，你这个疯子，上次没把人搞死，你这次还想来呀？抬头望着那半空中暴跳如雷的海波东，萧炎满脸的错愕，他没想到啊，这个老家伙竟然会如此惧怕自己的佛怒火莲。错愕的望着天空上那气急败坏的海波东，半晌后，萧炎哭笑不得的摇摇头，扬了扬手掌上的两种火焰，笑道：海老，以我现在的状态，可发挥不出当日的那场爆炸呀。现在这个是我改良之后的佛怒火莲，并且不会再出现失控的下场了。啊，改良？微微愣了愣，海波东望着萧炎左手上的那团紫色的火焰，现在他才发现，原来这团紫色火焰已经不是异火了，虽然其温度也是颇为炙热，不过比起上一次萧炎所操控的森白火焰，这无疑是弱了许多。这个家伙究竟隐藏了多少东西啊？一会儿青火，一会儿白火，现在还搞出了个紫火，真是让人看不透啊。
心中飞快地闪过这么一道叹息的念头，海波东冲着萧炎摇摇头，咬牙说道：你这个疯子，我才懒得管你究竟有没有改良，要玩你自己玩吧，我可不想上次那样最后差点被你给玩死。说完了，海波东背后伸出寒冰双翼，微微的一震，便是在众人呆滞的目光中迅速升空，最后直到看到一个小黑点儿才停下来。看来啊，经过上次萧炎的佛怒火莲的爆炸，这位曾经的冰皇是真正在心中产生了一些恐惧的心理了，不然的话也不会当着这么多人的面儿直接选择躲避了，他毕竟还是好面子的。无奈的望着那躲得远远的海波东，萧炎低下了头，瞟了一眼周围拿着古怪目光盯着自己的萧鼎等人，摊了摊手：哈哈，老人家了，胆子比较小。啊！闻言，萧鼎和萧丽皆是干咳了几声。虽说人家海波东年纪比较大吧，可是人家的实力却是强横的有些恐怖啊。瞧着先前海波东的那番表现，萧鼎和萧丽两个人的心中也是略微有些忐忑不安起来了，对视了一眼，旋即干笑的说道：小炎子，你究竟想要实验什么呀？啊，只是研究出一些东西，想要试试能不能成功而已，上次似乎失败了，结果差点把我和海老都给炸死了。哈哈，他似乎有点心理阴影，所以才有这般态势。你们不用担心啊，这次啊我已经消减了威力，就算最后失败了，应该也没有上次那么恐怖的破坏力了。啊！听着萧炎的话语中略微有些不确定的语气，萧鼎与萧丽的额头上浮现些许的冷汗。虽然他们都不知道海波东的确切实力，不过从他能够凝聚出斗气之意来看，想必至少不会低于斗王的级别便是了。能够将这种强者都差点给炸死，那萧炎究竟是搞出了什么恐怖变态的东西啊？面面相视了一眼，两个人的目光不由自主地瞟了瞟天空上的小黑点儿，紧跟着自己的脚步也缓缓地退后了几步，干声笑道：我看我们还是退开点吧，也好给你个宽松的环境啊。啊，说着两个人便极有默契的同时退到广场的边缘，方才停下来。瞧得两个团长都这么害怕了，那些围在萧炎周围的墨铁团员也是在心中有些发毛。在安全与好奇间思量了一会儿后，一群人都是赶忙跑到训练场的边缘。这时空荡荡的场地便只剩下了萧炎两个人了。望着转眼间变得空荡荡的场内，萧炎无奈地摇摇头，他转过头来笑眯眯地望着那脸色煞白的罗布。没错，他才是最应该害怕的。萧炎团长，我看还是算了吧，您换个人吧。啊！脚跟发软的打着哆嗦，罗布实在是被先前海波东那失态举动吓得有些心颤了。人家海波东是什么实力啊？那可是斗皇级别的强者呀，即使在加玛帝国也是排得上号的。可是以他这种恐怖的实力，却依然被萧炎制造的东西搞得这般的失态，难以想象那个东西究竟会是如何变态呀。罗布很怀疑是不是自己这段时间哪儿做的又不对了，让萧炎看得不满意，这才找了个借口要干掉自己呀。哈哈哈哈，罗布先生放心吧，这一次的佛怒火莲威力远远不如上一次，以你的实力绝对不会出什么问题的。
瞧的那被吓得满脸苍白的罗布，萧炎无奈的摇摇头，只能安慰的说道。望着那显得人畜无害的清秀脸庞，罗布有些欲哭无泪。为什么这种衰事儿偏偏找上我呀？心中在为自己的命运叹息了半天后，他也只能苦笑的点了点头，体内的斗气凶猛涌出，然后暴涌出体，旋即在身体表面上凝固成一幅坚硬的黄色斗气铠甲。这一出手便召唤出了大斗师的拿手把器斗气铠甲，看来罗布心里啊真是不踏实。望着那犹如如临大敌一般把斗气铠甲召唤出来的罗布，萧炎无奈的点点头，双掌之上青色和紫色的火焰各自翻腾着，双掌对拢，然后缓缓的靠合着。哈哈，准备好了吗？朋友们，欲知后事如何，敬请收听《斗破苍穹》第181回。欢迎加入小桑同学交流群，一群10508136969，二群160124178，三群13635847，和桑子一起聊斗破。